嗯，你头到底要创啥？弄口。是我讲台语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厝外讲台语。我今仔日有一个礼物要甲大汉一个做伙来读。大汉一个，叫你读。内底有一个纸箱啊。哇！哦，伊遮有写字呢。哇！这大本的册呢？唔知讲配红啊无？红啊哦，唔知讲红啊无呢？来，这是一套册哦，伊内底有几本？你看卖。三本。三本。哇，这有啥物动物？你敢有熟悉？哪里？哪里？啊，这只伊个名叫做，唔知影，但我无看过。喂，酷！伊拢总有三本册，这本是罗琳的动物，对，这本是龙年的动物，啊，这本是这本是啥？鸟的动物，这本是食鱼啊鸟啊，这本是我只要喙的鸟啊，我比较喜鸟啊，什么叫挖底下嘴啊？因为伊讲伊的喙，安那做成啥？干那一个哪？伊的喙做成啥？这像一个碗，做成一个碗，哦，所以伊家己号叫碗底下鸟。好，唔知伊个名仔是本来就是我只鸟啊，等下开起看卖。啊，这是啥？是水底动物，水底的动物，这三本是因第一版出的小象的动物。对，啊，所以龙年，啊，所以规个龙年动物拢放在顶内底啊，鸟规个鸟的动物拢放在顶内底啊，规个水的动物拢放在顶内底。哦，对。对，啊，内底就有做一种介绍。啊，你敢有要现看卖？会当，会当，会当啊，会当啊。可能我一个，放在你的固定馆。一张规个，哦，你看，因有做小象的尾啊呢。对，我这是啥尾啊？对啊。啊，我这尾上大的。你看，大嘞。啊，掀开，哦，就看到因三个人啊，对无？对，因三个，这只是啥？这只是哪里？这只阿莫雷的。阿玛迪罗。这个。啊，这只，这这只叫 ant eater， 安伊头这就是个。食到遐的怪兽。这个。啊，毋过吼，即马咱这顶面拢无在意的名，对无？啊，因即马吼，我讲目珠超过1000本，就要解说，要来讲介绍因的台语的名哦。啊，你看哦，因有足侪足丰富的生态画伫咧内底哦，啊，画甲足水的哦。啊，因为因的册是较长的，所以会当甲因的生态的环境拢甲伊画。这本，去问一下这。本是啥？鸟啊册。鸟啊，天顶的动物啦。真暗公。你安尼就知伊暗公鸟。你看伊的头毛，啊，你共头掀。哇，这三种是咱台湾拢有的呢。这三种鸟啊，你安怎因的名？一个。一个。会乱打。暗公鸟。嘿，这是一种暗公鸟，爱食鱼的哦。这种是爱食鱼的暗公鸟。伊就是暗时哦。啊，早起的时阵伊就会困去，暗时的时阵伊就会去掠鱼来食。安尼，啊，这只咧，这只爱食蛇的，这只叫啥？你晓得？有一种鹰仔最爱食蛇，伊叫啥物？我甲你讲，咱有拍过，咱到遮有当在外口天顶就咧飞啊。咕咕邦嘎。毋是咕咕邦嘎，咕咕邦嘎，咕咕邦嘎是姑姑帮甲我都掠。爱食。伊吼，这只爱食蛇，所以伊叫做蛇鹰。蛇鹰。蛇鹰。啊，这只咕咕邦嘎。伊爱食咕咕邦嘎。咕咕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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咕。
只叫啥？咕咕咕咕咕咕。去定咱有当时伫遐野外嘛会看到，伫遐天顶飞对，的。咱伫公园嘛会看到，在公园啊，伊会咕咕咕咕咕。伊会飞，爸爸讲迄是啥？有人叫伊红头鹰啊，啊，无人叫伊粉鸟鹰啊。我后日我要去迄个公园耍。好啊，迄个公园我袂去是啥物事？你袂记得啥物戏？咱后摆搁去啊。后日我去耍。好，因是最爱住伫咧都市内底一种鹰啊哦。啊，这以上就是咱今仔日要介绍的。我甲伊才无共咧，这套册即摆要出第2版啊哦，第2集。啊，希望大家咱做伙来支持。那是足侪人来支持，咱就会当有啥物货？红啊！哦，对，伊有出红啊，而且佫会当有台语的名哦，咱会当甲因的台语名写咧内底。啊，希望后摆吼会当有台语版会当出来，这咱会当拍拼看卖啊。吼，请问第2版的内容敢是共款？第2版的动物无共款，无共款。是新的哦，第2版是新的动物。我要看第2版。第2版的哦，我即摆无，咱等伊出来。好，啊，你请大家做伙来支持，啊，伊就会当，咱就会当较紧看到。好，请你大家来支持。耶，大家再见。拜拜。